世界人民关心的十九大呀，胜利闭幕了。我们在海外这个华人呢，跟全中国人民一样，感到格外振奋，特别高兴。因为这个十九大呢，成果丰硕，特别是提出来这个说，新时代这个概念，新时代、新使命、新任务、新征程，希望能够在跟国内的这个干部群众一起嘛，在海外贡献我们的力量。祖国新疆的少数民族，我们在这儿澳大利亚通过电视看到了这个十九大的召开，看到习近平总书记对祖国未来的发展也做出了新的长远的规划，让我们所有的海外侨胞对祖国的未来抱有极大的信心。我是来自北京的锡伯族，这次看到这个十九大这个召开，我感触最深的就是站起来、富起来、强起来这几句话。祖国强大对我们来讲是属于受益最深的，因为有祖国强大，我们的腰杆才可以硬起来。看到习主席呢，在这个十九大上提出来的这个，我们要把这个中国的各族人民团结在一起，走一条新路，走一条有中新时代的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道路。那我觉得这是一个新的提法，那也非常鼓舞我们啊，鼓舞我们在海外的这些华人。那么，的确啊，祖国强大了，那我们也就自豪了啊，我们也就腰杆就直起来了，这是不争的事实。